取神给我们的赐福吧。神带来他的爱，带来医治，他带来复合，他带来支持，他带来引导。凡是需要这些的，我们都可以请你可以起立。如果你需要特别站起来你才有力量的，就请你大胆站起来。我们有弟兄姐妹可以到你的面前，特别是穿紫色衣服，我们的牧长同工可以到你面前一起跟你来承担，好不好？痛苦就要彼此来分担，那我们的痛苦就会减半啊，好不好？你有需要的，就请你大胆勇敢站起来，站起来，你力量就来了。弟兄姐妹，我们来领受神的话哦，一起请。耶和华建造耶路撒冷，聚集以色列中被传，他医好伤心的人，裹好他们的伤处。好，预备哦。好，我们预备。音乐牧师说1、2、3，你就起立。然后我们的弟兄姐妹就到你的面前，我们一起扶持来领受神的恩典。好，预备哦，1、2、3，起立。好。我们一起来领受，开口向神来求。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主，我们到你的面前，我们不管是坐着或站着，主啊，你都听见。主啊，只是主，我们真的需要你，我们需要有同伴，我们需要有属灵的伙伴跟我们一起。主啊，你圣灵，你亲自为我们来祷告。主，我们感谢你。主啊，你知道我们的身体的状况。主啊，我们的身体很多的时候是被我们自己的情欲所糟蹋了。主啊，我们偏了你。我们恳求你来恢复我们，使我们的身体再恢复那原来那完全的美好。主，在人际关系上面，在我们的事业上面，在我们的感情上面，主啊，在我们跟亲子家人的关系上面，主啊，我们还有许多我们生命的问题。主，我们都有了一切，但我们仍然觉得心里空虚。主啊，我们仍然觉得我们人生没有意义，我们仍然觉得我们早上起来不知道要做什么。主，此时此刻求你来充满我们，使我们重新来得力。谢谢主，我们这样祈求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我们要来领受今天有美好的礼物，要领到每一位凡是要愿意领受的人，所以我们要特别为自己。等一下礼拜当中，你有预备这个礼物，你就会充满。啊，如果你没有预备，哎呀，很可惜呀，就流出去啊，好不好？所以你等一下你的生命是要这样承接啊，你的生命不要是这样啊，这样就是这样流出去了，好吗？哈，我们一起为几件我们先领受神的话，好吗？来，请你们要依从那些引导你们的，且要顺服，因他们为你们的灵魂时刻警醒，好像那将来交账的人。你们要使他们交的时候有快乐，不致忧愁。若忧愁，就与你们无益了。好，一起来为自己，先为自己祷告，为等一下领受的这个礼物来祷告。如果你不明白，你真的没办法来领受，举起你的手，承接了吧。音乐牧师说1、2、3，我们就开始哦，一起1、2、3，起。主啊，我们感谢你，你是赐下主日的主，特别今天第3主日代降主日，主啊，你自己要来宣布这个好消息。主啊，你要使我们的生命是喜乐的生命，主啊，使我们的那个忧愁的人生，主啊，再也不一样。主，我们每一天，主，我们充满主从你那里来的盼望。主啊，我们就凭着信心，主，我们就可以每天可以喜乐来生活。不管遇到什么样的事情，主，我们就是有一个把握。我们虽然不知道前面的路会如何，但我们却知道，主，你一定与我们同在。主，你要与我们同去。主啊，到任何的地方去。主啊，当我们软弱无助的时候，我们甚至不敢踏出去。主啊，我们甚至不敢醒过来的时候，主啊，你就用主你的灵来使我们的灵魂来苏醒。主啊，为我们等一下的敬拜的同工，主啊，我们不管是放 PPT 或者是这个音响的主，以及我们的招待的同工此时等一下9点在楼上少牧区也有圣诞欢乐派。主啊，在这一栋大楼，主啊，你的灵都要来充满在这里。主啊，充满那是凡是寻求你的人，主啊，在他们的生命里，主啊，使他们的生命浸泡在主你的恩典当中。主，我们
为等一下我们在这里的敬拜，仰望在你的面前，也献在主你的面前，求主你来悦纳。谢谢主，我们这样祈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在马太福音1章20节、21节这样说：他正在考虑这事，主的天使在梦中向他显现说：大卫的后代约瑟，不要怕，尽管娶玛利亚做妻子，因为她怀的孕是由圣灵来的。她将要生一个儿子，你要给他取名叫耶稣，因为他将拯救他的子民，脱离他们的罪。今天是代降节第3主日，我们邀请陈义哲长老来点第3根的蜡烛。这是牧人之烛，提醒我们牧羊人听见基督降生的宣言时何其喜乐，预言已经得到应验，人们引颈盼望的弥赛亚已经来临，所有热切寻求的人满心欢喜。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平安！平安！一起起立，我们来敬拜我们的神，因为我们的神是恩典丰富的神，因为主的恩典大大小小，充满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我们就一起拍掌赞美我们的神。主恩典，主恩典何等美好，比海深，又比山高，过去、现在和未来，主恩丰富奇妙。主的恩典，主的恩典大大小小，主的恩典从头到脚，白白的来不能忘掉，感谢永出如浪潮。主的恩典大大小小，主的恩典从头到脚，白白的来不能忘掉，感谢永出如浪潮。主恩典何等美好，比海深，也比山高，过去、现在和未来，主恩丰富奇妙。主的恩典是不是很美好？阿爸阿妹，阿妹。我们一起来继续赞美我们的神，因为我们的神就是恩典满满的神。主的恩典，主恩典何等美好，比海深，也比山高，过去、现在和未来，主恩丰富奇妙。一起来回忆。主的恩典大大小小，主的恩典从头到脚，白白的来不能忘掉，感谢永出如浪潮。唱出你对神的感谢。主的恩典大大小小，主的恩典从头到脚，白白的来不能忘掉，感谢永出如浪潮。赞美主，啦啦啦啦啦，我要赞美，啦啦啦啦啦，我还要赞美，啦啦啦啦啦，我一生赞美，一起来说，一生要来赞美主。主的恩典，主的恩典大大小小，主的恩典从头到脚，白白的来不能忘掉，感谢永出如浪潮。主的恩典大大小小，主的恩典从头到脚，白白的来不能忘掉，感谢永出如浪潮。主恩典何等美好，比海深，也比山高，过去、现在和未来，主恩丰富奇妙。兄弟，
相信就会得到。上帝稳定，稳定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会得到，因为人心内若要相信，就会真做伊。伊若嘴内相信你的，就会得到救。上帝稳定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会得到，因为人心内若要相信，就会真做伊。伊若嘴内相信你的，就会得到救。上帝稳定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会得到。再一次来，上帝稳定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你就会得到。上帝稳定就是要白白予人，只要咱相信，咱就会得到。因为人心内若要相信，就会真做伊。伊若嘴内相信你的，就会得到救。上帝稳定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会得到。因为人心内若要相信，就会真做伊。伊若嘴内相信你的，就会得到救。上帝稳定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会得到。我们来赞美。啦啦啦啦啦，我要赞美。啦啦啦啦啦，我还要赞美。啦啦啦啦啦，我一生一生都要来赞美主。要来赞美主。主的恩典大大小小，主的恩典从头到脚，白白的来不能忘掉。感谢永驻如浪潮。主的恩典大大小小，主的恩典从头到脚，白白的来不能忘掉。感谢永驻如浪潮。主恩典何等美好，比海深也比山高，过去现在和未来，主恩丰富奇妙。哈利路亚！我们一起拍掌，将荣耀都归给我们的神，因为神是配得我们赞美的神，因为主是恩典的神。谢谢主，赞美主，赞美我们的主。主，谢谢你，谢谢你成为我们的帮助，谢谢你，你总是将那最好的留给我们。主，谢谢你，在2000年前，你赐下你的独生子这一件这么好的礼物给我们，也因着这样的礼物，我们有了新的生命。我们有希望，我们有盼望，我们有信心，都是因为神也爱我们，都是因为神也爱我们。谢谢主，赞美主，请坐，我们继续用这首歌来赞美我们的主。有一件礼物，你收到没有？眼睛看不到，你心会知道。这一件礼物，心门外等候，是为了你准备，别人不能收。生命有限，时光也会走。如果你不珍惜，只
你怎么能够得到？怎么能得到？主耶稣，你就是上帝为世人所预备美好的礼物，是永恒的。我们要宣布，喜乐必充满在信靠你的人当中。凡劳苦担重担的人，可以到你这里来，因为你带着喜乐来到我们当中。宣布这个喜乐的信息，就是我们信靠你的人可以得着永恒的福分。主，谢谢每一次的敬拜，我们邀请你在当中掌权。每一次的敬拜，我们祈求你帮助我们，让我们的灵、思想、情感、意志跟身体邀请主来掌权。透过你自己的话语，帮助我们看见你的应许；透过你的话语，帮助我们坚固我们的信心，敞开我们的心，领受这份永恒的礼物。愿你施恩赐福在我们当中。祷告祈求感谢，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先来欢迎第一次在我们当中一同敬拜的弟兄姐妹有一位曾志群弟兄在我们当中在后面我们来欢迎他用主来祝福。旁边的弟兄姐妹代表教会来欢迎。还有没有是第一次在我们当中一同敬拜的弟兄姐妹？如果没有，我们来看周报的消息。弟兄姐妹，这几天天气在变化所以请我们就注意我们的穿着来保暖，特别是我们有年纪的年长的弟兄姐妹我们早上起来的时候不要一下子就起来可能你要慢慢起来翻个身，慢慢坐起来我们来看今天周报的消息。我们今天是代降节的第3主日有关相关的这些的点烛的意义，在第6页，请我们自己来看。那在第2场礼拜，我们也为松年大学的主日，我们举行松大的毕业典礼。我们为了第2场的礼拜来祷告，有许许多多这些慕道的朋友在我们当中所以我们希望透过上帝的话语来帮助他们明白，他们可以领受这样的一个恩典。我们明年1月6号会举行第1次的圣礼典，如果要受洗的弟兄姐妹，在下个礼拜12月23号前向牧师或者是行政干事来报名。我们2019的福音月历已经到了透过小组长来分发原则上是一个居所1份如果你要加购的，可以加文成长老1份是100块。传道部我们预备相关的圣诞节的相关活动都在第6页，请我们自己来看。特别是今天早上9点到12点，我们在7楼有儿少牧区的圣诞欢乐派对我们为他们来祷告，也为这些小朋友来祝福。我们在下个礼拜提醒大家，在下个礼拜这边是没有礼拜的是没有礼拜，所以我们在下个礼拜是会到来福新在巴德的来福新餐厅来举行礼拜，还有福音餐会那我们这个是已经有报名来我们看一下相关的这个地点如果你自行开车，它那边都有停车场那如果你不知道地方的你可以从介寿路一直走然后到广丰新天地广丰那边那条什么义勇你就左转进去，直走到那个中永，好像中永街中永街你左边东永街左边就可以看到来福新餐厅那可以自行去，或者是说我们在教会那文成长老不在
我们会有几个班次哈，上面是写8:15、8:50啊哈。那如果可以大概这个时间哦，那9点半3个时段，我们会有福音车。如果你真的没有办法去自行前往哦，那尽量它就是如果小组我们可以就是搭车这样哦一起搭乘，然后前往。我们原则上就改9点半哦，9点半我们就开始入场了，不要到9点45，因为弟兄姐妹我们已经超过900多人哈，超过900多人，所以在接近91桌哦，所以进去你要找你的桌次哦。那我们到场的时候会有招待服务人员哦，那也会透过小组来通知你是在哪一个桌次哦，到那边大厅都会有弟兄姐妹服务的同工来引导。所以我们为了这一次哦，感谢主，我们本来预定70桌而已哦，700人哦，现在已经超过900人了哦，所以我们已经就是在今天报名就完全截止，我们没有办法再那。如果你真的说牧师，我这几个礼拜不在那没有报到，赶快跟你的小组长因为我们鼓励大家一起来敬拜，但是大量的我们就没有办法收了，好不好？因为桌数的问题好，所以我们自行前往也可以搭公车，有一些资讯在上面，或是一楼你可以就是扫描 QR code， 或者是有一些资讯你可以把它照起来，有什么公车它到广丰新天地然后运动一下走过去大概800公尺800公尺，你当做运动然后在那边做礼拜完之后就刚好肚子饿了我们可以一起吃饭所以我们特别为这样的一个整个礼拜还有我们的慕道朋友已经超过大概315位所以弟兄姐妹好好的祷告，不是只有一餐的吃饭，希望他们享受属灵的飨宴，让他们的灵里面是饱足的，不是只有肉体饱足好，所以当日我们会在来福新餐厅的2楼来举行那鼓励弟兄姐妹9点半就可以到场了9点半就可以开始入场不要到9点45，因为怕大堆的人挤会比较延迟我们的礼拜的时间。好，那12月23号，我们所有的核心同工请于9点15前到达会场来协助招待的工作。我们所有的长职、小组长工作的分配都在第9页第9页。还有我们有小组有分配大扫除的我们各个小组的负责的区域在我们第11页，我们也可以来一起洁净打扫我们的教会。社区的施工，我们1月21，明年1月21到2月1号有10天的儿童的冬令营它好像名额有限名额剩不到几个那这个是有交保证金，但是如果他在一定的时数之内到最后会退还这个保证金好，那12月教界消息，12月17号在桃园市政府圣诞节的点灯仪式，下午5点45在市政府前的广场当天有大改乐团在那边演出那我们也祝福，不是只有领受市长的祝福我们弟兄姐妹，如果你的时间允许，你可以前往要参加那让市政府知道说透过教会这样的一个动员那请我们前往好 OK， 我们来看今天的金句，我们一起来读2遍，一起来。他将要生一个儿子，你要给他起名叫耶稣，因他要将自己的百姓从罪恶里救出来。
马太福音1章21节，他再一次，你要给他起名叫耶稣，他从罪恶救出来。马太福音1章21节，特别这个礼拜六啊，这个礼拜六有青年牧区啊，青年牧区的那圣诞的欢乐派对哈。那也鼓励我们年轻人哈，鼓励我们年轻人在6点半哈，6点半在7楼的礼拜堂举行啊，欢迎鼓励我们家中如果有年轻人哦，就鼓励他来参加礼拜六啊，这个礼拜六12月22号的6点半啊，青年牧区所举办的哦，属于这些年轻人哦，你觉得你年轻可不可以参加？也可以参加哈，好吧？我们预备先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于甘心乐意。如果你不明白奉献的意义，你可以不用勉强奉献，你用祷告表达你的感恩。透过这首诗歌，我们来回应主的恩典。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神全能神引导，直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神全能神引导，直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一起站立。如今软弱这一的刚强，贫穷这一曾富足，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如今软弱这一的刚强，贫穷这一曾富足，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感恩，感恩，感恩。阿爸父神，感谢你赏赐给我们的生命气息、健康的身体，让我们得以在这里聚集敬拜你，来聆听你的话语、你的教导。谢谢你大大小小从头到脚的恩典。主啊，我们不只要以感谢献上为祭，我们也要以我们的时间、我们的金钱还有才能来献上，在神你的国度里被使用。这一切都奉主耶稣的名祷告，阿门。坐下之前，跟你旁边祝福说，我们一起来领受上帝给的礼物。我们一起来领受上帝给的礼物，我们一起来领受上帝给的礼物，我们一起来领受上帝给的礼物，就是上帝的话语啊！我们一起来看马太福音，在新约第1卷书，可见它是在旧约到新约当中400年，上帝没有启示任何话，但是在新的开始，新的约定开始。马太福音1章18到24节，我们预备好了吗？好了，我们就一起来读，请。耶稣基督降生的事记在下面，他母亲玛利亚已经许配了约瑟，还没有迎娶，玛利亚就从圣灵怀了孕。她丈夫约瑟是个义人，不愿意明明地羞辱她，想要暗暗地把她休了。正思念这事的时候，有主的使者向他梦中显现说：大卫的子孙约瑟，
不要怕，只管娶过你的妻子玛利亚来，因她所怀的孕是从圣灵来的。她将要生一个儿子，你要给他起名叫耶稣，因他要将自己的百姓从罪恶里救出来。这一切的事成就，是要应验主借先知所说的话，说必有童女怀孕生子，人要称他的名为以马内利。以马内利翻出来就是神与我们同在。约瑟醒了起来，就遵着主使者的吩咐，妻子娶过来。另外一处经文记载在路加福音1章2节而已哦，哈，你的圣经你会觉得，哎，怎么1、2节在一起？但是我们只有要读2节，就是从述说那里开始哦。好，预备起。述说在我们中间所成就的事，是照传道的人从起初亲眼看见又传给我们的。今天有一份美好珍贵的礼物要送给大家，不是我送，我送不起，我送你也没有用，因为这个礼物就不灵验，虽然我叫应验。这一位礼物是从上帝来的，这一位礼物，这个礼物呢，它会跟着你，就像刚才读的经文一样，它要与你同在。不管你睡觉，你醒来，你生气，你高兴，你懊悔，你绝望，你兴奋，你在做那些偷偷做的事情，不想让别人知道，但是他都甩也甩不掉，因为他就跟你同在。这个礼物你要吗？如果你不要，太可惜了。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我们谢谢你，主耶稣基督，你就是礼物。但是主，我们不知道我们是不是可以领受，我们是不是领受得起，还是主我们是无福消受？主，这都是人的话。主，我们要听你的话。你的话告诉我们，只要愿意相信的，我们不管是什么人，不管我们过去是怎么样的经历，主你早就爱我们，而且爱我们到底。谢谢你，今天我们就预备好我们自己，我们手心向上，我们的生命向你来打开。主，我们的心是敞开的，恳求你对我们说话，赐下那礼物，成为我们生命中一生的赐福。也让我们因着这个礼物，我们就行出来这个礼物的各样美好的恩典，各样的好处。主啊，我们就使我们的生命真实成为一个美好的人生。我们为此献上感谢，这样祈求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今天是第3主日，我们知道是宣布喜乐，也就是牧羊人之光，点上这个光。那这牧羊人呢？在这个耶稣诞生那时候，这牧羊人来宣布好消息。这牧羊人不是普通的牧羊人哦，他可是为圣殿养羊要拿来献祭、要献赎罪祭的牧羊人。而我们知道，这那个羊呢，一次出生哈，不会只有一胎，不会只有一只。那个羊出生哦，起码都会几只以上。2只以上。那么这个学者就讲他说这个2只以上，那哪一只是头生的呢？我们知道这个要献祭的，要替我们赎罪的这个羊，它是一个生命，它是没有犯罪的，它是头生的，第一个生的，它不能有瑕疵的。那么这个羊生出来是2只，哪一只才是头生的呢？哇！所以这个牧羊人，圣殿为了要给圣殿用的这个羊的牧羊人，他随身都会携带什么？不是钱，是什么？绳子，红色的绳子。只要这个羊生出来是头胎的，第一只出来的，他会，而且是没有瑕疵的，是公的，母的还不行，是公的，他一定赶快把身上的
红绳子拿起来，绑在他的什么像这个脖子上面，代表这一只是可以拿来献祭的羊。然后他就会赶快去做一件什么事？报告，有怎样头生的，是没有瑕疵的，是可以拿来献祭的，可以替你跟我来赎罪的。所以，今天我们经文读的牧羊人之光，牧羊人宣布喜乐的事是很重要的，因为在旧约当中已经讲了很多，犹太人他们早就已经在等了超过400年，400年上帝都没有讲话，而早就已经预言有一位小婴孩要出生，是透过童女出生的，而这个没有瑕疵的要一次献上，其他的不用再献，一劳永逸啊，一个人献上。哇！所以这个牧羊人一听，他们早就知道这上帝的话要应验了，所以他们一听到天使一这样说，他们一定要负起他们的专业的责任，他们就赶快要去跑去找怎样？圣经说的生下来的这个小婴儿，他们去看了，见证了，确实是。于是他们跟他们平常一样，平常他们宣布羊啊，这个是公的，这是头生的，这个可以拿来献祭，因为它无瑕疵的，可以替我们赎罪的。而如今是人，是小小婴孩，跟你我一样出生，有盼望，因为我们国家都没了，早就在主前586年就已经没了。这中间虽然打小小的战，可是我们国家仍然没有。而如今上帝的话已经应验了，所以你怎么能叫这个牧羊人不高兴啊？这圣殿的牧羊人当然就到处去宣扬，说哇，我们有救了，有救了，有救了！亲爱的弟兄姐妹，你什么时候需要被救？当你听到有救了、有救的时候，你不高兴吗？你会很高兴，因为有人替我想办法了，因为有人替我付出代价了，因为我可能去撞到法拉第，我付不出钱来，我当场在那边哭啊！你们有看到那个新闻？因为我赔不起啊。但是当有人说有救了，我替你付，我替你赔，是耶稣就是要来替我们赔，要替我们付出这个代价，使我们可以重新再来。在1935年。就像我们现在的经济一样，恐怕比现在更糟，所以很多人很怕全世界的经济，因为2个大象在打架，以致我们会再回到1935年那时候的世界萧条、经济萧条。在纽约一个最贫穷的社区，正在进行一个审判，因为有一个阿嬷，她在面包店偷了面包，法官就问她，法官也是当时候的纽约市市长。他问说：“阿嬷，你有没有偷面包？”阿嬷说：“有。”你为什么要偷？因为饿了。继续他说：“如果只有我饿了，我不会偷。但是因为我的女婿早就过世，我的女儿又生病，已经饿好几天了。我的孙女、我的孙子，他们正现在濒临死亡的阶段，因为他们饿到已经快饿死了，所以我不得不，我一定要偷。”法官怎么说？他说：“法律是公平，没有一个人可以例外。你既然违法了，不管你是什么原因，仍然要怎样判你罪。按照法条，你要被判什么罪？就是你必须要付10块钱美元。如果你不付10块钱美元，第二个办法就是你要被关在监狱里面，蛮久的。”这阿嬷说：“我如果有10块钱美元，我就不用偷了。所以我没有话说，我甘愿关。可是我那些小孩怎么办？我女儿、我的孙子、我的孙女怎么办呢？”那时候就像我们现在一样，坐满人，但是一片寂静。然后法官也是市长，就从口袋里拿出10块美元，我替你付10块，我替你付，你已经自由了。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的生命很长，我们需要有人替我们付，只是你不知道，因为你付不起。
需要让你再一次重新的机会，因为有一些是不可逆的事情发生了，谁能救你？只有这一位完全的上帝，有完全的大能，他才能救你。而如今今天这个有救了，这个好消息，今天要赐给你跟我。然后接着法官说，在座的每一个人头不要低，低的也一样，每一个人罚5毛钱。罚5毛钱，我们是来听审判的，跟我们什么关系？又不是我偷，我为什么要被罚钱？法官说：你们有罪，因为你们太冷漠了。你们有得吃，为什么让这样的人在你们的身边饿到快饿死？你们太冷漠是罪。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以为我们没有罪吗？不，在上帝的标准里，在他爱的标准里，我们都要付5毛的罚金。所以就收一收这些5毛的罚金以后，法官就判把这些收起来，47块多的美金给了这个阿妈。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都需要这位弥赛亚，我们都需要这位耶稣，因为唯有他可以替我们付出代价，赎我们的罪，使我们得自由。我们为什么会觉得心里难过，或者是空虚，或者是觉得我就是不起劲，早上我都不想起来，或者是我有太多的因为我到底怎么了？我为什么而活呢？因为我们有罪，你不知道而已。我们那些罪就是我们的良心，你没有被良心叫醒，不止良心而已，我们都违反了，我们都失去了神的标准。我们有罪，我们需要这位上帝。今天牧羊人已经宣布了喜乐，就是这个在至高之处荣耀归给这位上帝。可是我们地上，只要在我们地上的每一个愿意接受的，我们都可以怎样得着他的喜乐，我们都可以成为一个喜乐的人。今天这个礼物就是要让我们成为一个有喜乐的人，也就是你要听见的，有救了，有人替我付了，我们要听见，哇哇哇，我的人生再也不一样。我知道我的人生不只是到人生的终点，我的人生还有人生终点之后的盼望。这个礼物的内容是什么？你会有疑问。我们地方我看嘛呀？你也让我看一下礼物内容是什么？我可不可以试用？可不可以试用？可以，试用期7天，不止哈。但是很可惜，你如果试用最后你没接受，也没有享受这一份上帝来的礼物，那么你就错过了，很可惜。那么我们就来认识这个礼物的内容到底是怎样？这礼物怎么来的呢？如果从我们的今天的经文用现代的话来讲，其实就是未婚的妈妈玛利亚啦。她跟人家订婚了，跟约瑟订婚，但是还没有结婚。未婚的妈妈她从圣灵来怀了孕。你会第一个说举手，牧师，圣灵，你告诉我人那个为什么圣灵可以怀孕？亲爱大家，先把这问题放下好吗？我们人生有太多你理智没有办法理解的，是吧？但是你日子还是过。如果你没有办法理解，但你可不可以先接受这个礼物，然后你就会慢慢的来理解。不是你不理解而已，你还不是当事人哦。当事人这个未婚爸爸约瑟，哇，他一听到这个消息还得了？在当时候啊，未婚妈妈只有一条路啊，她没有出路，她只有一条什么路？死路。因为你未婚生小孩，你就是被石头打死，就这样啊。那这未婚爸爸已经跟他订婚了，是跟他有关系的。他当然他是一个义人，他不想羞辱玛利亚，他暗暗把他休掉。但是在经文里面讲，约瑟怎样？在梦中有使者跟他讲，说怎样？大卫的子孙约瑟，你不要害怕，不要怕，这个是你不能理解，但是你不用怕。亲爱的弟兄姐妹，有太多我们不能理解，我们不知道未来的路会如何，我们不知道我们现在再到对岸去做生意，我们会不会被抓起来？我的朋友就是在那边是恒大公司董事长，不好意思，他已经在那边被限制在他家，不能出去。
他们只能走室内，不能走户外，因为太多什么眼睛。亲爱的弟兄姐妹，你会害怕，有太多事你不能理解，为什么内地那么多，对方这么大的地方，他可以知道我在台湾，我是一个牧者，我在台湾讲什么话他都知道，我还没有进去他就知道一清二楚。我害怕，我不知道未来会怎么样，我甚至知道，哇，如果说好啦，你叫我到时候有人问我说你要不要信主，要为主殉道，死了就算了，我还比较干脆。可是问题是我的孩子呢？我的家人，我的先生，你会不会担心？你会不会害怕他们留下来的人呢？会呀。这个约瑟一样，他一样会害怕。但是主的使者说：“你不用怕，尽管信，真的娶过来就对了。因为他所怀的孕是从圣灵来，他生一个儿子，名字叫耶稣，要将他的百姓从罪恶中救出来。如果你生这样的孩子，是一个救世主，约瑟要愿意顺服，而且要讲说这一个称他为耶稣，要生的孩子叫耶稣，他的名字的意思就是以马内，就是主要与你同在。于是他们顺服，事情就这样成就了，就应验了主所说的话。约瑟和玛利亚就遵着主所说的，耶稣就生在这个家里。为什么他们愿意？因为这个小小的婴孩所要做的事情是无限的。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我们的生命的意义是那有限，你追求得到的，意愿牧师保准你，你很快就要空虚，你很快就要失望，你很快就说啊，人生就这样而已哦，哎。但如果我们是无限的，我们有无限的意义，我们有那个跟着这位无限的主所连接的这个意义，你就会觉得你的人生，哎，我的小小一点有限的，居然可以跟无限连接上，于是我就变成无限的。这个小小婴孩是一首歌，但我非常喜欢它其中的几句话。如果你愿意回去 YouTube， 你可以上网。其中的他的一个歌词这样说：他说，我们一生不能永垂不朽，连医生都很难医遍所有。阿妹吗？医生都头低低的。我知道你们谦卑，你们知道医生的有限，可是有一位创造天地的神，他降世为人，他一命要换你，要换我，永世不沉沦，不是只有今世，永世。那么我们等一下来看，什么叫做永世呢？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你愿意被神换吗？我看到很多人在点头，感谢主。你的有限要换无限的，你有罪的生命要换那个破碎不朽的，做过太多无法再恢复的。神的无限全能的生命要换你的生命，这就是今天的礼物。在这个经文的过程当中，你可能会去想到这些问题，说啊，替约瑟想。但是你会想啊，这个问题可能不会发生在我身上。但是我们来提，如果你发现了你的未婚妻怀了别人的孩子，你会怎么怀孕呢？这是约瑟直接想的，就是说你的人生不是你所期待的。所以这不只是约瑟会遇到的问题，也是你我会遇到的问题。我的人生，我原来计划不是这样，为什么今天会突然一个消息是这样呢？不是你所期待的，不是事情，不是你想的人生，不是这样，怎么办？在今天的经文里面，也会让我们想要问一个问题：你相信神仍然要用梦中跟人家来交流吗？你相信的原因是什么？你不相信的原因是什么呢？何以约瑟他在梦中他就愿意顺服呢？无法相信有太多的事情，现在更是。或许梦，或许旁边的人，或许是每一天在家会主的话对你说话，你不可思议，你无法相信。如果你无法相信，应验牧师只能跟你讲，很抱歉，你无法喜乐的。如果我们的生命中像约瑟这样，
我们愿意顺服，像玛利亚这样，你很难以信服，因为在社会上没办法接纳我们。不要讲那么大啦，可能在你家都没办法接纳你，因为我们家都是拜拜的，我们的同学都没有人这种想法。那我愿意相信上帝的话，我愿意顺服吗？在我的业界没有人这样做的啦。那你愿意吗？你愿意顺服，按照上帝想的这样想吗？如果愿意，那怎么办？要怎么样来做呢？这个礼物就是这个办法，就是耶稣。这礼物的内容就是耶稣他自己。耶稣就是要把你救出来，把你在被困住那里救出来。困字怎么写？一个框框里面一个人，框框只能困住人，没有办法困住神，因为神最大。所以因主的爱，因主的爱，我们可以有得救，因为耶稣的名就是要救我们，有救了。耶稣的名也是要与我们同在，不管你要他或不要他。昨天的青年，我说与我们同在，他们手这样，要还是不要？才不要嘞！我都做一些耶稣不喜欢的事情，他跟我同在，而不是就监督我吗？你会怕吗？你怕得好，你不怕吗？你不怕就麻烦了，你就离神越来越远。当这些主与你同在，会成就许多的事情。那么这些事情要透过我们，人家要因我们而得福。我们一起来领受神的话。好，请你不要害怕，因为我与你同在；不要惊惶，因为我是你的上帝。我必坚固你，我必帮助你，我必用我公义的右手扶持你。阿们。我们不用害怕，不是没有根据的，因为上帝是谁的上帝？阿们。你的上帝是不是我的上帝？不是音乐牧师的上帝而已，而是你要说主啊，因为你是我的上帝，主你必坚固我，主你必帮助我，主你必用你公义的右手来扶持我。阿们吗？我们不用害怕，不是用很高兴的，年轻人说很爽的啦，不是，是我们有根据的，因为我们的主要坚固我们，要帮助我们。因为他是公义，而且他说话算话，他是信实的，他是慈爱的。你现在看起来觉得说主都不爱我，让我这些事情发生，不，他是公义，他是慈爱，他是为了你好。怎么样为你好？慢慢你会知道，只要你愿意。所以我们来享受上帝的这个礼物吧。那我们在享受之前，我们要先怎样？接受吧。我这里是一个，这是什么？3年前，这个的主人60岁，然后人家就问他，你要右手这个还是左手这个？这个是 iPhone， 这个是 iPad， 那时候 iPro 正好出来。说我眼睛60岁，眼睛不好啊，我要接受哪一个？这个还是这个？第一个你要先选择你要接受哪一个，是吧？接受哪一个？好，要这个吗？要这个？好，当然要接受，你要先收下来啊。主给你的礼物，你如果不先收下来，跟你有关系吗？一点关系都没有。我们要先接受这份礼物。这份礼物我们接受了以后，我们呢，主与我们同在，我们就慢慢怎样享用啊？怎么享用？就是读神的话，照神的话所说的，我们照这样来做。他想的，照上帝想的这样子来想。那么我们这心情就会怎样？是有信心的，有盼望的，我们就可以有喜乐。但是你会说，音乐牧师，那为什么我这个礼拜发生的事情一点都让我快乐不起来？不要说喜乐，快乐都没办法。快乐，我常常讲，快乐是什么意思？快一快就不乐。阿们吗？年轻人说阿们最大声，因为他们所追求的快乐。你觉得最快乐的事，常常都是你犯罪的事，你体贴肉体的事，所以你当然快乐就常常很快就不乐了。但喜乐不一样，喜乐可能很长久的，你觉得有困难，可是你却很有力量，你很起劲。虽然有挫折，但你会觉得说，下次会更好。
我这次犯错，我已经知道这个方法不对，我有下一个。这个美国的神学家他这样讲：我们人生那重要的是，人生很有限，可是很重要的事情却常常是一个人一生没办法完成的，因为我们是一个有限的人。无限的是上帝，这历史才是他掌管，而我们何其有限，有幸，我们这有限的，给你假巴黎120岁好了，我们却有机会跟无限的上帝、无限这有意义的事情，可以有机会连接，以至于我们跟上帝一起做着有意义、有价值的事情。可能一生没办法完成，但我们确实有盼望。这美好良善的事，我们可能我自己会看不到，但我们却有信心。而这个可贵的事情，一定没办法自己完成。我们有爱心，彼此扶持，因为神先爱我们，我们才能够彼此相爱，一起来完成这个重要、有价值、良善、可贵的事情。所以我们怎么能够没有盼望呢？当然有盼望，因为我们知道是接力呀。我们可能活到120，我们可能活到12，我们可能60，我们可能30岁，我们可能只活10岁，甚至有那小婴儿还没出生。但是我们的神，上帝掌管历史的神，都邀请我们跟他一起走这历史的长廊、历史的河流。我们都可以贡献我们的力量，我们贡献我们的有限，进入这无限。哇！我们居然变成无限中的其中一份，我们怎能没有信心？怎么会没有盼望？怎么会没有喜乐？我们怎么会没有爱心去拉旁边的人呢？因为我们可以参与无限嘞。我们不是一直倒数啊，出生以后就开始倒数，到见上帝那个面的时候呢，有一个牧师，我们来看这个影片。他是美国一间很大的主任牧师，他去开一个会，他开会的目的是要开拓教会。这是一部电影。A husband of a wonderful wife, a man with a great future. On January 18th, 1989, I died. When I woke up, I was in heaven. The man in the red Ford is deceased. I'd like to pray for him. He's alive! We got a pulse! From what we've heard, Don's car was wrecked by an 18-wheeler. Your husband is very badly injured. We are doing everything we can to save him. I'm so scared. God, please help us. I know it's going to be tough, but Don needs you now. I fought all I can. I'm ready to die. You got all these people who care so much for you, and you have no idea how much they love you. We're going to pray all night for you. We're taking over from here. I have denied them the blessing of caring. You were right. Amidst all the suffering, I've learned that heaven is real. You prayed, I'm here. 这个唐主任牧师，他遇到这个车祸，90分钟里面，警察、救护车都来量他的脉搏，在等着，已经被盖布了，盖塑胶的布，在美国就是要盖塑胶的布，在那边等90分钟。而一个经过的人，圣灵催逼他说去为他祷告。当他提出跟警察说我要为这个人祷告，他说你确定？他已经很难看哦，而且在那边已经90分哦。他说不行，我若不祷告，上帝会，我心里会很难过，一辈子会很难过。他就进去，他一进去才发现，这个是他们教会的主任牧师。这个人不会祷告，可是他说：“主啊，你帮助我。”他只为他说：“主啊，你救他。”可是他居然听到唱歌的声音，然后他马上就说：“他有脉搏，他会唱歌。”
这些护理人员都很难以理解，怎么可能？都死了90分钟，我们都量了脉搏，怎么还会唱歌？唱歌是要有多大的肺活量？后来才发现，等一下我们会看那个影片，那唱歌是天使在唱，因为这个牧师不会唱啊。我要讲的是，为什么这个影片说，当他被救活的时候，连这个主任牧师，他在宣讲上帝话语的人，他都会说：“我不要呼吸，放过我吧，太痛苦，放过我吧，我不要呼吸，拒绝呼吸。”亲爱的弟兄姐妹，牧师也是人，当领受这样全身都崩坏，连呼吸都痛的时候，他痛苦到他不想被别人帮助，他不想要再成为家人的拖累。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常常想那些，我不好意思讲说有的没的啦。我们常常替上帝想，你看啊，我这样就拖累我的家，我的家人反而难过担心而已啦。他们要付很多医药费，因为这个跟他撞的这个车子没有办法付他的医药费，因为这是在监狱的车，而开车的人是监狱的人，他没有办法负责任，他要付出家里很多的医药费，他付不起，他就替他的家人想，他的太太、他的小孩，算了，放过我吧，我不要活了。求主怜悯，我们不要替神想，好吗？神有办法的。今天这件事情发生在你身上，有重要的原因，你不明白而已。因为我们有限，我们不是上帝，我们的高度不够高，神才有够高度的高度，长远的，他知道。后来这个主任牧师有个老牧师来看他，说：“你要让大家来帮助你，兴起全国为他来祷告。”这个牧师后来透过大家的祷告，他就慢慢的从痛苦中好起来。他才说，为什么他觉得死了比较好？好像保罗说的，因为他去过了天堂，在天堂真的没有痛苦。在天堂，他以前在教会里面，他关心的在那里都看见，而且都没有痛苦。他说天堂多么的好。多么好！我们来看他真人真事怎么讲。我们没有去过天堂，当尝过天堂滋味的人。I'm Dan Meyer. For over 30 years now, the medical and scientific communities have been trying to prove or disprove the validity of near-death experiences. I'm Dan Meyer. Do afterlife encounters really happen? The medical and scientific communities have been trying to prove or disprove the validity of near-death experiences. 90 minutes after paramedics declared encounters really happen. Or are they just a figment of imagination? Perhaps a biological response to trauma. 90 minutes after paramedics declared him dead, Don Piper of Pasadena, Texas, came back to life. Today, he'll tell you that his near-death encounter was the most real experience he has ever had. Karen Coy has the story. I was fascinated with the whole prospect of near-death experiences, but very skeptical. In the late 1980s, Don Piper, a busy pastor and father of 3, might have been cynical when people described their experiences after being declared clinically dead, but he never doubted the reality of heaven. I knew it was breathtakingly beautiful. I knew that it was eternal. I just didn't see how a person could really die and go to heaven and come back and talk about it. But all that changed one rainy day in 1989. It was here, at the Veterans of Foreign Wars Memorial Bridge, north of Houston, that Don Piper died. People need to know that heaven is real, and I had a chance to see that. His chance came after attending a pastor's convention at Trinity Pines Conference Center, several hours north of Houston. The journey began with a small but fateful decision. That day I paused at the gate and really just decided to go a different route. Don's new route headed south on Texas Highway 19. It was raining, cold, the windshield wipers are going. At 11:45 a.m., he approached the long and narrow Memorial Bridge. And I couldn't see beyond the end of the bridge.
I had a 110-mile-an-hour impact with a big truck. I never saw the truck. There was no reaction time. The two vehicles collided head-on. I was driving along a highway one moment, and the very next moment, a fraction of a second, I'm actually standing at the gates of heaven. There was no sense of passing. There was no transition. There was no tunnel. Don cannot recall the 90 minutes on Earth, but vividly remembers his experience in a more glorious place. The brilliance of the light, the magnificence of the light is beyond anything I have ever gazed upon here on Earth. It is almost as if everything is alive. It just glistens. 天堂是如此的美好，而且是如此的真实，所以我们今天活着，真的是能够有盼望。我们活着怎么能不喜乐呢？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有盼望，但我们仍然要好好的活。天堂如此的好，但是不是时机还没到，我们可不要急着去哦。这是神要告诉我们的。可以帮我回去？我怎么回不去？刚才那里，谢谢。这个牧师后来做见证，说我错了。天堂是如此的美好，我没有要再放影片，谢谢 PPT， 是如此美好，以至于太痛苦。我觉得我想要跟保罗一样，我还不如死了算了。死了多美好！不是音乐牧师常讲吗？基督徒活着真好，死了更棒吗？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个话不能只停到这里，还有后面。如果神没有要你去的时候，请你千万不要去，因为你会被上帝打屁股，好不好？好好的活，因为有无限的可能。就像刚才那个牧师真人真事所经历的，不只是他经历，就我知道陈道雄牧师的孙女也有这个经历。等一下，陈道雄牧师第2场他会来礼拜，他是过去我们教会的主任牧师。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因着有永生的盼望，而且永生比现在更好。我们现在要做的是，好好成为一个人，好好的在这段时间之内，在你死之前，好好成为一个越来越像上帝的人。上帝要的是这个，要我们的生命被他雕塑成，被他形塑着，我们越来越像上帝。而我们不能只有自己好，我们要身边的人。要我们家人，我们一起，所以我们要来，除了接受，我们要来享受这一份礼物。我们不要把这个礼物只放在旁边，而不去用它。有一个家人，这个是2002年平安夜所出生的一只狗，它只有2只脚，请问它怎么活？他的妈妈看到它出生，只有一件事，要用它重重的身体把它闷死，就这个狗妈妈。而这些小孩觉得舍不得把他救起来，但问题只有2只脚的狗真的没办法活，而且他就是身体很虚弱。因着一个青少年，他因着对上帝创造主的信心，他们训练他。哇，这个狗真的被训练，跟你我一样可以用2只脚来走路。这只狗的名字就叫做 Faith， 信心犬。你可以上网去查，他鼓励了非常多的人。那个脱口秀的这个女主持人，哇，也被他感动。还有那个本来要自杀，已经去买枪了。当他去取枪那天的时候，在门口看到这只狗，就这样跳，像袋鼠一样跳。这个要自杀的人，马上被他感动，说他2只脚，这个狗都能够活得这么笑嘻嘻，而且对着他笑。哇，人生多么有盼望啊！连狗都可以有盼望，何尝我们是人？亲爱的弟兄姐妹，音乐牧师说，今天耶稣是一个礼物，你接受了之后，不要只有放在一边。就像刚刚讲，这个主人3年前拿了这个 iPad Pro， 他只拿在那里放旁边看什么？看电影而已，其他他都不会。你没有去享受它，甚至你有看过影片啊？有人把它拿来当什么？切菜板。真的可以哦，那你就弄错了。不止弄错了，这个你没有那个价值，拜托，上帝与你同在，不要把它晾在一边，不要用的时候才把它叫出来，太可惜了。而且他讲
讲完全的话，你没有听完，听一句你就跑了，就去做决定，可惜呀。上帝要先让我们这个人是有盼望，对神有信心，透过他的话，我们才能够有信心。我们遇到事情的时候，我们才能够做跟神一样的想法，我们才能够完全来用这份礼物，享用这一份礼物。神与你同在，我们才能够喜乐。我们一起来读上帝的应许，请你们要靠主常常喜乐。我在说，你们要喜乐，当叫众人知道你们谦让的心。主已经尽了，应当一无挂虑，只要凡事借着祷告、祈求和感谢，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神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阿们。我们能够喜乐，是因为我们要有个谦让的心，我们的心要让给神。我们不要以自己的想法为主，我们应该像玛利亚跟约瑟一样，尊主为大。有一个小女生20岁的时候，她决定去德国自助旅行。如果你是她的父母，你会让她去吗？欧洲最乱的，去年最乱，现在其实也很乱。我的朋友7月去的时候，去意大利被抢3次，当场。你会让他去吗？亲爱的弟兄姐妹，拿出你的礼物来吧。如果你是父母，你相信你的小孩，你的小孩有没有领受这个礼物？你身边的人要做决定，他有没有领受这个神与他同在的礼物？如果有，你是不是要对他所相信的上帝有信心？透过祷告，这一家人说：“你确定神与你同在？”我确定。万一遇到什么事情，你怎么办？我祷告神，我做对的决定。他就去了，去欧洲旅行。他去新天鹅堡，自己一个人，小女生。然后他有带卡，然后去玩到最后，哇！因为那有新的地方，他最后一班车终于赶上了。他去买票的时候，发现最后一班车不能刷卡，他那个现金卡，哇！怎么办？口袋只有10块欧元，又没有地方可以打电话，因为他的家人在台湾没有用，也没有网络，没有办法叫他德国的朋友，怎么办？又不会德语，只会英文，而德国人都怎样？只会德文，也不会英文，哇，那就麻烦了。他想一个办法，祷告之后找人，于是他就开始找旁边的人说：“哎，那个用笔的，这个他钱不够啊，哈，然后写英文啊，简单请人来翻译啊，他有那个翻译机啊，哈。”啊，没有，因为他想找一个办法，就是他要回去的那个地方，他可以回去拿钱，然后请这个人先帮他付钱。他问一个，人家不是在那个地方下车，2个也不是，3个也不是，火车都要开了，一个老人家像圣诞老公公，他就问他的这个圣诞老公公一直对他笑，哇，有救没救？有没有救？有救了，上！这个老人家3站他就下车了，也没有给他钱。我打海啊，哇，主啊，救我！请那个查票员千万不能来，因为你们知道德国查票员如果来，你又没有钱，怎么样？第一个花钱，对不对？你要付足钱，又要花钱，对不对？但他没有钱，只有第2条路，什么路？马上下车。停了就下车，外面是天黑，最后一班车，不知道停在德国哪一个村庄。一个小女生怎么办？主啊，救我！我答应我的父母说，主，你是与我同在的主，我们都有信心，办法在你那里，你允许这件事情发生。我知道我有错，但是主，你帮助我好不好？才祷告完而已，好快哦，马上应验。查票员马上来了，他正在紧张怎么办？真的来了，他就跟他讲，这个查票员不讲英文的，讲德文，叫他拿钱，没有笔，然后就说下车。一个女生，火车走，就到站了，他东西收一收，什么都没有，因为10块也给他了，他没有1毛钱，没有任何资源，他只有谁？只有主耶稣基督，与他同在的主，以马内利的上帝。
他东西收一收，没有哭哦，抬头挺胸，我是台湾人，台湾人，走去门那边，已经走去了，后面有人叫住了，一对美国的母女就讲德语，然后讲英文，叫这个女孩说：“哎，等一下，等一下。”然后问说什么事，那个德国站长就跟他讲，这个母亲原来是从美国去，是基督徒，同样相信一位神，同样一个灵。这个母亲拿出10欧元，帮这个女孩付了。这女孩说要还钱给他，拿到美国去给他。他说不用，你就再把这个爱传出去。亲爱的弟兄姐妹，好不好？我们不要只有这个礼物把它晾一边，不要只有接受没有用，可惜。要把它用好吗？不要把它当菜板，也不要拿当那个乒乓桌那个拿来打球，好好用它。我们好好接受神在我们当中活出神与我们同在的信心跟喜乐，享受吧。当然，享受之前我们要先接受啊。有一份礼物要送给大家，是神送的，不是我送不起。我们请起立好吗？有一份礼物你收到没有？眼睛看不到，你心会知道。礼物你收到没有？眼睛看不到，你心会知道。这一件礼物，心门外等候，是为了你准备，别人不能收。生命有限，时光也会走。如果你不珍惜，只会难留。礼物虽然好，礼物虽然好，如果你不要，你怎么能够得到？怎么能得到？亲爱的朋友，你是否了解？高潮的银行是为你而来，亲爱的朋友，你是否了解？最好的礼物是认知主耶稣。生命有限，生命有限，时光也会走。如果你不珍惜，只
好不好？给自己一个机会，就在接下来30秒的时间，你愿意到神的面前说：“主啊，我需要你，我需要被拯救。主啊，我需要你。”帮助我来想。